你就是慕容冰清吧？你是何人？在下彭大圣。当年啊，你的祖父跟我的师傅为你我定下过。祖父真是老糊涂了，竟会选你这么一个穷小子与我家结亲。我话还没说完呢。不必说了，家尊有言在先，祖父当时婚约只是一时戏言。何况凭你一个毫无门第之人，如何攀附我慕容家的门楣？白日做梦！你这人怎么说话的呀？这位姑娘是？我是谁不重要，你只要知道我和大圣哥是一起的就够了。我不要的男人，你既然当个宝，那就送给你好了。红袖，给他们一些银票，算是我退婚的补偿。从今往后，不要再让我再看到他。慕容姑娘，这些银票呢，我就替我师傅先收下了。今日之事，我就当你是同意了，不打扰了，告辞。等等。冰清妹妹，想必那位就是曾与你订过婚的废物了吧？什么人嘴这么臭啊？又是哪儿来的乡野丫头？你说谁呢？谁嘴臭说谁。骂我！来人，把他的嘴给我打烂！哎，欺负女人算什么本事啊？大高个，你要是想打，我陪你啊！就你这个乡野来的臭小子，也配同本少过招？你也配？就是，我们家林少那是江南第一镖局呼啸山庄的少庄主，在这姑苏城内，那是横着走的主。还以为是什么高门贵胄，不也就是一帮地痞流氓吗？有种再说一遍！林少，今日家父宴请宾朋，望你莫生事端。臭小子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明日就是我冰清妹妹比武招亲的日子，届时，像你这种不入流的玩意儿，最好有多远滚多远，免得污了这大雅之堂。我就不明白了啊，我这个腿长在我自己的身上，走不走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哦，我明白了，你不会是以为我明天要参加比武招亲，会在那上面灭了你的风头吧？臭小子，你是存心要与本少作对了？你这人怎么看谁都像靶啊？你什么意思？因为你是天生的贱啊！找死！臭小子，你气海空空，丁点内力没有，也敢同本少过招？对付你这种货色，根本用不着我的内力。不知天高地厚。够了，彭大圣，若你再闹下去，别怪我将你赶出姑苏城。听见没？上不了台面的东西，还不赶紧滚！好，很好。慕容冰清，我本来今天就打算离开姑苏城，但是我现在改变主意了。你明天的比武招亲，我是一定会去的，而且我会打败在场的所有人，让你当着所有人的面对我说一声：“夫君，我错了。”臭小子，你
你还没睡醒，在这说胡话呢啊！就凭你这个气海空空、没有丁点内力的废物，恐怕连我们家旺财你都打不过吧？哼！我要是你，现在赶紧找个地缝钻进去，免得在这丢人现眼。臭小子，你听好了，我给你1日时间滚出姑苏城，否则我让你永远见不到明日的太阳。那我也告诉你，我今日所受的委屈，他日我定会加倍奉还。小九，走。冰清妹妹，才几日未见，你消瘦了不少啊。林少，我还有事，就不奉陪了。哎，冰清妹妹，公子要回府吗？不长眼的东西！公子恕罪。慕容冰清，总有一天，我会让你跪下来求我怜惜你。这位公子，方才那位姓方的姑娘可是你的朋友？他怎么了？方才四海帮的人将她带走了，他们还让我来传话，说让你一人去无耻巷赎人。四海帮？四海帮是姑苏本地的帮派，向来横行霸道，十分难缠。哎，彭兄，无耻巷，彭兄，哟，小美人，你醒的可真是时候。你是谁？身是何处？实话告诉你吧，我是受人之托教训跟你一块儿那小子，只不过呀，这街面上人多眼杂，这才劫了你，引他来救。不过，像你这么标致的小娘子啊，浪费了，实在是可惜啊！臭丫头，你个踹老子！我今天就让你知道，得罪老子是个什么下场！香，真香！美人，把烟伺候好了。小九人呢？你说那个小浪蹄子呀，刚才还听着在里面叫唤呢，现在怕是爽的都叫不出声了。找死！小九，大圣哥，怎么样？受伤没？老唐，是吧？这个力度还行吧？力度还可以，再往右一点。哎，哎，对对对，你是说他就是大名鼎鼎的唐门门主唐长生？哎呦，姑娘，不敢妄言呐。那师傅在上，我小老儿怎敢托大呀？他还是你徒弟？准确来说，老唐他是我的开山大弟子。哎呦，是吗？您是折杀老儿了。可是世人皆传唐门门主5年前就看破红尘，贱埋深谷，从此游历四海，悬壶济世，人称当世一仙。他是你的徒弟？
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悬壶济世的本领都是我教的？哎，不对呀，按理说我这3针下去，应该疏通脉络了，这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？老头儿，这肺经都淤堵成结了，还扎膻中穴呢，这不逼他入肺吗？改扎天突穴，再用银针挑拨中府穴的淤紫，你试试看看。这神了呀！少侠留步，少侠，你年纪轻轻的，医术了得呀！小老儿，我是唐长生，敢问少侠高姓大名啊？冯大圣，那些手法都是家传手法，算不得医术。哎呀，彭少侠，你也太谦虚了！就您刚才那几句话，简直就是醍醐灌顶啊，胜过我苦研10年医术啊！少侠若不嫌弃，请收我为徒，传我医术。你要拜我为师啊？啊！哎呀，师傅在上，请受小老儿一拜。哦，啊，师傅呀，徒儿我愚钝，你教给我的这个鬼谷神针呢，到现在为止，我可能最多领悟了6、7分而已，一点儿都不认真学习。哎，对了，你是怎么发现小九遇险的呀？师傅，这个呢，你就有所不知了。小老儿经常游历江湖，为了减少那些不必要的麻烦，经常易容改扮而行。今天呢，正好路过姑苏城，偶遇师傅，还有这位姑娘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就是那个算命先生。姑娘好眼力。哎呀，如今江湖险恶，那个魔教横行，我是怕师傅呀您被坏人算计，所以呢，我就偷偷的尾随其后到这儿来了。哼，这个慕容香那个老匹夫啊，他为了贪图荣华富贵，竟然无故退婚，还出言羞辱，这口恶气我是受不了的。师傅，你一声令下，我发动我唐门的势力，逼其就范。不必，慕容府的事情我自己处理了当。哎，好。不过今天还好你及时出现，不然小九可就危险了。嘿嘿，师傅，其实我没出什么力啊，是方姑娘身上的那个天机玄甲护体，其人自有天相。师傅，这家伙怎么办？你这个废物！我警告你，赶紧放了老子，否则等我四海帮的弟兄们来了，你们几个有一个算一个，都得死！你敢打老子！一招子，你可知道得罪了四海帮是何下场？你们四海帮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啊！我告诉你，四海帮乃是姑苏第一帮会，就算6扇门都得让上几分。还以为是什么多大个英雄呢，原来就是帮地痞流氓啊！说，谁支持你来的？说出来怕吓死你！我家主人乃是姑苏呼啸山庄少庄主林敦。大圣哥，此人手段歹毒，绝非初犯，不能轻易饶了他。说吧，同样的勾当，干过多少回？哼，笑话！你去姑苏城打听打听，谁人不知道我四海帮汪洋？但凡是老子看上哪家的女人，哪个敢不乖乖送到我床上去啊？我告诉你，1个时辰之内，老子要是回不去，我那帮四海帮的弟兄们就会把这围得水泄不通。到时候，
5分手啊，8匹马，再当家的，谁呀？五虎断刀门，彭大圣。敢一个人闯四海帮的堂口，你小子活腻歪了吗？你们人都到齐了吗？只死活！给我上！今日起，四海帮出名。我想我娘了！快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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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要自首！快呀！我想家了！你是说他不仅单枪匹马砸了四海帮的堂口，还将人解送去了官府？要说那个四海帮平日里奸淫掳掠、作恶多端、挨顿打，算是便宜他们了。哎呀，有趣！这个彭大圣才来姑苏一日，就搅得满城风雨，此人是越来越对我的胃口了。姑娘，你是铁了心要拉拢那个彭大圣了？你不觉得相比于那些沽名钓誉的武林世族弟子，此人有趣得多吗？不过此人出自那个什么五虎断刀门，不过是个籍籍无名的小门小派，实在是拿不上台面。此言差矣。师傅，你怎么会？闭关修炼无相神功时出了点小差错，不妨事的。对了，你方才说那个彭大圣出自五虎断刀门，正是，师傅听说过此门派。要说江湖上晓得此派之人，怕也是凤毛麟角。若不是你们师祖曾对我讲过，恐怕我也无从知晓。多年前，曾有一名姓彭的深迷刀客，此人武学造诣极高，八大派掌门纷纷拜在他刀下，各大门派为笼络人心，将此人诬为魔头，号召天下武林侠士共讨之。此人虽武功了得，但毕竟无门无派，最终闹得家破身亡。经历了丧亲之痛后，此人遁入深山，潜心修道，从此销声匿迹。传闻他在五虎山上悟透了阴阳相生之理，将天下武学与道家同纳之术融会贯通，创立了五虎断刀门，穷其一生在为下山颁布。难怪此人武功路数多变，叫人看不出根脚。原来是取百家之长，尽归己有。若能将此人受用，或得到五虎断刀门的相助，假一时，莫叫必败。弟子明白了。哎，听闻彭大圣要参加慕容府的比武招亲大会，我们不如趁此机会助他一助。传令，召集苗疆36窟洞主汇集姑苏，我要给彭大圣送一份大礼。哎呀，这药王居呢，虽然是年久没有大修，但是还落了一个清静。师傅啊，您跟这方姑娘呢，谪居姑苏这几日啊，不妨就在这儿住上吧。唐老，
您这儿可有神龛？有呀，里面就有神农像，可灵验了，有求必应。从家里逃出来后，我还未曾设坛拜祭过父亲。大圣哥，我想去给父亲上炷香。好。师傅，你跟那小九姑娘是什么关系？我们是偶然遇到的。偶然？那人家孤身一人，又惨遭追杀的，我岂能见死不救？我们就是同行。哦，就只是同行吗？我看那小九姑娘看你的眼神呢。老唐，你什么时候这么八卦了？师傅，是我多嘴了啊！哎，师傅，师尊最后传你无相西海了吗？当前呢，入弯时死寂无法聚气，就算是最低级的内功，你都修不得，妥妥的练功废体呀！哎呀，师傅，您神通广大，肯定有法子的。师傅，爸爸，你们救救徒儿吧！去，为师没法子。你不教我就算了，我现在就出去喊。师傅上月买了本《春宫图》，还是彩绘的，现在就在枕头下面放着，大家赶快！小兔崽子，不说好这事赖在肚子里的吗？师傅，您就帮帮忙吧，求求您了！行，罢了，真是罢了你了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这个法子成不成，全看你自己了。道藏有云：不破不立，破而后立。为师就用洗髓经冲破你的丹田气海，再为你重塑深藏。从今往后，经脉、血肉、筋骨皆是气海，可含百川之力。那我是不是就可以修习内功了？洗髓后，你的气海空空，寻常内功心诀你练也是白练。不过，本门祖师爷曾留下过一本独门内功，倒跟你这体质堪称绝配。师傅，这功法叫什么名字？无相气海。往后你的修为进境注定要比旁人快上100倍，只是切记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不可擅用。师傅，你现在练到第几重了？9重。哎，不过下山之前，师尊跟我说了，不能滥用功法，以免招惹是非。那个姓林的蠢货还以为我没有任何的内力，还敢招惹我，可笑。哎呀，9重啊！桑言桑语何在？你那2个乖徒儿，恐怕早已化作花肥了。杀人者是谁？只知那人名叫彭大圣，来历不明。彭大圣，立刻找到此人踪迹，我要用他的心肝祭奠我的徒儿。死老太婆，你早就知道我2个徒儿的死，到底是何居心？尊者命我们暗自蛰伏，以待慕容家比武招亲之日现身，但他却从未说过不准你我动手杀人呢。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若我们借此机会屠尽江湖少俊，震慑天下武林，岂不是为尊主立了大功一件？你想借我的手大开杀戒，可这跟我那2个徒儿有何关系？若我告诉你，害你徒儿的仇人
也要去参加慕容府的比武招亲呢。慕容府高手如云，你有几成把握？我有办法可以调离守备。晚辈萧子庭，拜见二位魔官。在这儿，走吧。哎，站住！仆役采买走后门，这点规矩都不懂吗？我是来参加比武招亲的。你的名帖呢？什么名帖？凡是参加比武招亲的江湖侠士，入门前均需出示所出门派掌门捺印的名帖为凭。你不会这都不知道吧？走走走，别在这碍眼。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自来投。彭大圣，你还当真是不惧死啊？看来这四海帮的除名，对你来讲还不够痛啊！四海帮，哼，不过是我养的一条摇尾乞怜的狗罢了，死了大不了换一条。你当真以为我在乎？那你是谁养的狗呀？彭大圣，你以为我真的不敢当街杀了你？哼，你大可以杀杀看看呀！来啊！喂，讨厌鬼！若是让慕容家主知道你在府门前动刀动枪，坏了江湖规矩，今日这比武招亲会，你怕是连门都迈不进去。哼！今日如果就让你们这么死了，岂不是便宜了你们？今日我就要赢下这比武招亲，风风光光的迎娶慕容冰清。今天谁生谁死，咱们先且不说，就这比武招亲，你怎么确定你就能赢得了呀？笑话！今日你连慕容家的大门你都进不了，还跟我谈什么赢家？谁说他进不去的？此乃弄箫楼的鸿蒙帖，我与彭兄可谓一人一张，不知够不够格呀？江北名门弄箫楼，阁下是弄箫楼少主萧子庭。看好了，这鸿蒙帖乃是以昆仑之巅万年玄玉雕琢而成，世间仅此2件。既是萧少侠的朋友，那自然是没问题。您二位请进便是。萧少侠，请留步。久闻令尊大名，在下是……我知道你，呼啸山庄的林敦，出了名的高粱败类，江湖上无人不知嘛。走，你们都给我等等！彭大圣，你别以为现在有弄箫楼给你撑腰，你就万事大吉了。我告诉你，在姑苏城内，我呼啸山庄谁的面子也不卖。切！彭大圣，我今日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！迟早要。今日可是慕容家比武招亲的大日子，哎，但为何不见慕容家主的身影？哎，听闻是城郊的城隍庙出了麻烦，家主带人前去查探去了。他怎么来了？各位少侠同柴，在下白小秀士韩巧生。接下来，差点忘了介绍贫道，贫道乃是武当派一眉道长白一伟。一眉道长的大名，那谁人不知啊？去岁峨眉空寂师太，听闻道长双修之法玄妙，
半夜私会燃房，切磋功法，岂料被道童碰个正着，师太羞愤之下还俗而去，至今为止也不失为一道江湖艳话。唐兄弟，这一眉道长看着年近50，想不到阳气还这么旺。少见多怪，我师父如今也是不惑之年，每日也是气冲丹田，你说旺不旺？哇！哎，什么是气冲丹田啊？不过就是昨夜推牌，就你输了一宿嘛，至于这么没完没了的吗？哼，臭老道，我没把你那些阿杂事都说出来，已经是给你留面子了。哎，诸位，方才只是开个玩笑。今日我二人受邀前来担任此次比武招亲的武林长工，深感荣幸。此外，本场还请来了8位资深武林前辈作为裁判，以示公允。现在我宣布，比武招亲正式开始。开始。等等。晚辈呼啸山庄少庄主林敦，敢问各位前辈，此次参加比武招亲，对于参会者可有何要求？并无特殊要求，按照江湖规矩，凡是在武林名册上登记造册的江湖门派，均可点派弟子参会。那如果有人假借其他门派之名浑水摸鱼，又当如何？按照江湖规矩，应当断其经脉，废其修为，永世不得踏足武林半步。那么还请前辈为证，方才所说浑水摸鱼之人，正是此人。这位少侠，林公子方才所言是否属实啊？句句属实。这庞大圣到底要干什么？各位都听到了吧？还不赶紧动手！且慢！这位就是慕容家的千金，慕容冰清小仙。此人与我慕容家有故，虽有假借门派浑水摸鱼之嫌，但罪不至此。恳请各位前辈高抬贵手，放他一条生路。这怕是不符合江湖规矩吧？哎呀，既然今日是给慕容家比武招亲，那自然要以主家的章程来办。此人如何处置，但凭姑娘发落便是。正是。庞大圣，你走吧。此生不要再踏入姑苏半步了。臭小子，听见没？今天要不是慕容姑娘菩萨心肠替你求情，你早已是废人一个了，还不赶紧滚！我彭某今日有言在先，今天无论任何人以何种方式阻挠我参加比武招亲，我绝不言退。好大的口气！
你就是庞大圣。没错，是我。慕容伯伯，此人行为狂悖，口无遮拦，您定不能轻饶了他。好大的胆子！听见了没？好大的胆子，还不赶紧跪下认错！师伯，你打错人了，他才是庞大圣。我打的就是你。城隍庙一战，庞大圣一人击败了魔教的北邙双煞，为江湖立了大功一件。如此英雄少侠，你对他不敬，岂不是讨打？这不可能啊！他一个小门小派出身的穷小子，怎么可能击杀北邙双煞呢？冯少侠，你说你打败了北邙双煞，在场的诸多少侠都有存疑。今日恰逢小女比武招亲，你可否愿意下场一试？我今日来此，不只是为了比武招亲，更是为了给我自己争口气。就算没有人质疑，今日我也定要夺魁。年轻人锐气可嘉，你若今日真能夺魁，我定能不论你的出身，昭告江湖。可你若是败了，我就自绝经脉，废去修为，再也不踏足这江湖半步。哼，那我就拭目以待。有了，二位，比武招亲速速开始吧。各位少侠听了，本次比武招亲共分3场，第1场以拳脚论高下，以1炷香为限，各位少侠可自行匹配对战，败者离场，直至场内余下6人方可告终。各位少侠，请了。现场各位少侠各展神通，真可谓群英荟萃呀！老夫好久没看到如此热闹的场面了。哎呀，不愧是江湖人称御剑飞龙，这身法实在是……不对，这怎么咬人呢？可惜了，堂堂昆仑派大弟子第1轮就爆冷退赛。御剑飞狗啊，不，飞龙的称号怕是要保不住了呀。哎，彭大圣在干什么呢？他从刚才到现在好像一直都没有动啊。这是中风了？依贫道之见，他更像是在保存实力。可是这炷香就要熄了，留给他的时间不多了呀。大圣哥，小心！这就结束了。有半息香时还能不慌不忙的反杀，这位彭大圣的实力当真不俗啊！第1轮赛后，场上已然决出了6位选手，各位少侠稍事休息。第2轮赛事，大圣哥，你方才那招太神了。哎，红兄，还得是你啊！我方才打的那是一身臭汗才堪堪晋级，而你就用了1招就定了输赢啊！嗨，冯少侠身手不凡，小弟佩服。小弟蜀中唐门唐风，这厢有礼了。
唐门的人啊，要我说，这鼻子比狗都灵。哎，哪里有热闹他就往哪里钻。庞兄有何指教？指教谈不上，只是想提醒一下庞兄，你眼前这位仁兄，并非良人。小白脸，你诚心找事儿是不是？我只是实话实说罢了。难不成你心里有鬼？大圣哥，我怎么感觉这二人像是有仇啊？何止是有仇啊，不共戴天也不过如此了。各位少侠，接下来便是比武招亲的第2轮。本场比赛是兵器赛，各位可以使用自己趁手的兵器，按照天地人3才抽签后捉对厮杀。刀剑无眼，各位少侠手下留情啊！看来你我要斗上一场，请指教。不愧是霸占少侠风流榜状元席位3年的男人，唐少侠的魅力可见一斑呢。风闻那少侠风流榜上状元与榜眼的人选3年未变，这唐少侠既是状元，那榜眼又是何人？要说这榜眼啊，那也不是旁人，正是本场6强之一的萧子明，萧少侠。这画面怎么有点似曾相识啊？侯兄，你是不是我兄弟？怎么突然这么问？你若真是我兄弟的话，待会儿上场不必手下留情啊，找机会把他脸给我打花，借找机会偷了他家子堂。不是这样，不太好吧？哎。传闻唐家的暴雨梨花针如雨打花露，迅疾如风，果然名不虚传呢。你个大老爷们儿，整天捣鼓这些绣花针，羞不羞啊？你个死娘炮！没想到这彭少侠看似孔武有力，竟然用如此手段投机取巧，哎呀，没法看呐！哎呀！别找了，你的暗器在这儿。你们唐门最怕牺牲，你已经输了。甘拜下风。再比下去，恐有性命之忧。彭大圣，借一步说话。有什么话在这儿不能说？我想请你退出接下来的比武。你是怕大圣哥赢了，你颜面无存吧？小九，走。彭大圣，若继续比下去，只会招来杀身之祸。既然此人不知死活，冰清妹妹又何苦费心劝诫？
彭大圣，实话告诉你吧，一会儿我是绝对不会让你活着走下台的。林顿，你想干什么？马上你就会知道了。诸位，接下来便将迎来本场招亲大会万众瞩目的终极之战。等等，我要退赛。啊？退赛？为什么要退赛？是啊，这退赛干什么？帮我拿一下。王兄，接下来看你的了。接下来就请彭林二位少侠自行对战，没有时间的限制，直至分出胜负为止。唯一的规则就是需要二位从兵器架上自行选择兵器，以免你们手中兵器优劣的影响。现在，比赛开始。大圣，临死之前不如留下遗言，省得到时候说我没给你机会。林顿，看来你真是把比武点到为止的江湖规矩忘得一干二净了。规矩？哼，我爹是当朝武林元老，他老人家的话就是规矩。我今天说过，我若是败了，就自绝经脉，自废修为，退出江湖。可要败的人是你呢。本少自幼习武，深得家父真传，内力早就突破了3重境。对付你这种气海空空的废物，怎么可能败？不回答我的问题，莫不是你怕了？笑话！既然不怕，不如当众起誓，当着大家的面，今天若是你败了，跪下来，给我磕3个响头，敢吗？这时候认怂，往后在江湖上还怎么抬得起头？我林家的脸面，绝不能栽在这小子手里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不过，若是你败了，你不光要武功全废，我还要你当着众人的面拔刀自刎，血溅当场。今天我不仅要打败你，更要踢你爹，教教你如何当一个乖儿子。那就看你有没有这个命了。公子，已经按照您的吩咐换好了兵器。大师哥，小心！哎，怪了，眨眼间人怎么没了？这难道是传说中的东洋忍术？借势隐匿身形，伺机而动。彭兄，余定为你吹箫助阵。没看错的话，林少侠使用的应该是呼啸山庄的绝学悬空指，这指法练到极致，可隔空碎石，威力惊人呐！
林公子的那家修法已是出类拔萃，可他连彭大圣的一招都接不住啊！彭大圣虽然师门不彰，但是实力却是1等1的，果然是一匹不折不扣的黑马呀！不可能！不可能！等一下，林梢怕是忘了与我家公子的赌约了吧？就是啊，赌约怎么说好，我认。嗯。满意了吗？林敦，今日之后，你我恩怨两清，望你好自为之吧。彭大圣，此仇不报，我林敦誓不为人。各位少侠，相信大家都已经看到，此次比武招亲已有结果。那么我宣布，本场胜者是。这彭大圣方才使用的乃是东洋忍术，并非中土武学。他胜之不武。这东洋忍术？对啊，胜之不武。是谁说的我用的是东洋忍术啊？昆仲岳，我劝你休要胡搅蛮缠。我庞兄出自五虎断刀门，所用招数当然来自五虎断刀门了，是吧？是啊，也有道理啊。诸位前辈，可曾听闻过这江湖上有一个叫做五虎断刀门的门派吗？在我看来，根本就没有这个五虎断刀门。这个彭大圣就是一个到处偷学别人武功的江湖骗子。有道理啊，骗子，江湖骗子，就是骗子。你们别听他信口雌黄，大圣哥才不是骗子呢。你说他不是骗子，好，拿出来证据。拿呀！拿证据！拿证据！我来证明。要是没看错的话，来者莫非是五毒教圣女段清瑶段女侠吧？江湖有诗云：“五步见瘴疠，一笑藏锋芒。”说的正是这位女侠。这五毒教的圣女亲临，招亲会怕是有戏看了。他怎么来了？算不上朋友，但应该也不是敌人。那可说不准，五毒教惯会使毒，大圣哥可别被他迷了心智。我能证明，彭大圣师承的五虎断刀门，乃是江湖名门正派。圣女怎么证明啊？什么关系啊？段姑娘，这五毒教远在苗疆腹地，怎么会与一个无名小派的小辈有所牵连？该不会是弄错了吧？你是在质疑我吗？昆某不敢。世人皆知五毒教圣女年纪轻轻便早已统共了36窟，这昆某我佩服不已。只不过此事关乎到武林清誉，还请段姑娘能拿出一下实证，以免有些误会。此事乃是我师父吴阳子亲口相告，你连我五毒教掌门的话也想质疑吗？昆某不敢，昆某不敢。但是，这彭大圣刚才所用的确实是东洋忍术，这假不了。这么多武林前辈有目共睹，如果放任此事不管的话，那日后整个江湖还有何规矩可言呢？不如就依昆某所言，取消此次比武招亲的名次，方才能还我中土武林一个
朗朗乾坤呐！对呀，没错，说的对，笑话。数百年来，我五毒教一直被中原武林视为异端，苗疆武术更是被辱为歪门邪道。若非10年前4大宗师为我五毒教证明，苗疆一脉自己难入武林正所。苗疆古术与中土本就同出一脉，岂是这东洋忍术可比？昆仲玉，你怎知我使用的是东洋忍术，而不是武林正说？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呀！你方才使用的东洋忍术可是有目共睹，难道你是说在座的各位武林前辈都是孤陋寡闻之流？这加起来都抵不过你一个无名小卒吗？你个孤陋寡闻的东西！我刚才使用的乃是五行遁甲术当中的土遁之术，借土而遁，隐形无迹，乃是脱身求生的不二法门。这是笑话！本少侠纵横江湖10余载，从未听过哪个门派有什么所谓的土遁之术，你休要在这胡说八道！彭少侠，你方才所说的五行遁甲之术，可是出自太公吕望所传《六韬》中的阴符篇所创？正是。此术需借五行之物为引，土遁只是其中最基础的一式，还有像木遁、水遁，只是因为今天的赛场更适合土遁罢了。哎呀，那可是江湖上失传几百年的上古秘术啊！上古秘术，不就是个寻常的江湖把戏吗？我还以为大家都会呢。不知彭少侠，你是从何处习得此术？家师闭关时遍览上古典籍残卷，偶然悟得这五行遁甲的精要。而且小的时候，我跟师弟们还用此术在山中捉迷藏呢。现在想来，还有些怀念那时候呢。如此精妙的上古秘法，他竟然能用来捉迷藏，这简直是暴殄天物嘛！是。坊间早有传言，东洋忍术是源自中土五行遁甲之术。东洋人只不过学了一些皮毛，便当了至宝一样供着。哎，今日一见，我方知此事为真呐！彭少侠这一手，方是五行遁甲的正宗源流。对呀，就是正派嘛！其他人都说了，这还能有假？昆仲玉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我无话可说，无话可说。那既然如此，那老夫就宣布本次比武招亲的胜者了，就是。爹，是孩儿不孝，让呼啸山庄蒙了羞。是爹没用，让我儿受到这等的屈辱。你放心，爹今日定会为你讨回公道。来人，给我宰了这个小畜生！早就听闻呼啸山庄的林庄主性情刚烈，没想到疯起来见人就咬。哎呀，慕容家主，林庄主，你看这，今日是小女比武招亲的日子，你带人擅闯我的府邸，还想当着我的面杀人，未免太不把老夫放在眼里了。慕容家主见谅，今日犬子受此大辱，我这个做父亲的，若不能为其讨回公道，这以后江湖上谁还会把我呼啸山庄放在眼里？今日我只取这小畜生的性命。至于诸位武林同道，在下丝毫没有不敬的意思。不过，谁要是执意与我呼啸山庄为敌，老夫也绝不示弱。
庄主所言甚是，正所谓修刀难入鞘。今日之事是林庄主跟这位彭少侠之间的私人恩怨，所以啊，我劝诸位还是不要插手为好。毕竟在场的各位可都是江湖上有头有脸的前辈，没必要为了一个无名的小辈伤了和气，坏了同道之间的情谊呀。就是。好一个有头有脸的江湖前辈，一个个看似道貌岸然，实则都是胆小怕事之徒。见呼啸山庄势大就趋炎附势，如此畏首畏尾，毫无担当，就不怕引后辈嘲笑吗？你个黄毛丫头，你懂什么呀你？自古以来比武都是点到为止，若不是他彭大圣出手过重，林公子怎会伤成这样？难道就任由这么一个目无法纪的狂妄之徒坏了武林的规矩不成？大家说是不是啊？不能认罪啊！这成什么样子？诸位，方才分明是他林敦在兵器上动了些手脚，险些将我兄弟彭大圣置于死地。我兄弟大意，不但没有杀他，还对他手下留情。方才诸位前辈看的是一清二楚，现在又说是我们坏了规矩，你这，真是可笑。萧子庭，你一个刚出师的后生晚辈，也敢在这里大放厥词？要不是你爹是弄萧楼主，你早就是老夫爪下的一具骸骨了。还不速速退下，否则老夫可就不客气了。萧兄，林庄主，既然你今天是冲着我来的，那可敢与我舍命一战？生死无论，恩怨两清，如何啊？老夫纵横江湖40余载，手底下的亡魂没有1000也有800，就凭你这么一个无名小辈，也配与老夫匹敌？林庄主，你不会是怕了吧？哦，不过你要是怕了也不打紧，你大可以让你身后的这帮虾兵蟹将们前来送死。不过今日之后，你这呼啸山庄庄主可就多了另外一个名号，叫缩头乌龟。放肆！你既然想死，老夫就成全你。来吧！哎，且慢，动手之前，咱们定下个赌约吧。赌什么？今日我要是输了，是生是死任由你处置我绝无二话。可要是你输了，你们林家，还有整个呼啸山庄的人，都给我滚出姑苏城，从此退出江湖。这小子如此气定神闲，难道他真有什么过人之处？这时候认怂，往后在江湖上还怎么抬得起头？我林家的脸面，绝不能栽在这小子手里。躲！让他躲！凭这小子的修为，根本不是爹的对手，他绝无胜算。老头，你要是胆怯不敢赌，我家公子也不强求，只要你肯叫3声爷爷。大圣哥大人有大量，也可以考虑饶了你们呼啸山庄。臭丫头，你敢羞辱我爹！赌就赌，小子阿忠，今天如果我赢了，我不但要你死，还要你身边这个伶牙俐齿的小丫头给你一起陪葬。林振生的机关术独步武林，还有他的兵器流云飞爪，更是位列江湖兵器排行榜第2名。堂兄这次怕是要吃亏了。
臭小子，有两下子，不过就凭你这点本事还不够看。一个初出茅庐的毛头小子也敢与我抗衡，哼！如此靓丽，就算初出茅庐，涉世未深又如何？我照样不会向你这样的恶人低头。臭小子，怎么不说大话了？血流干了，没力气了吧？爷爷，我血多的是。死到临头，抬腿！天机玄甲，小九，你没事吧？小九没事，还好有玄甲护体。臭丫头，你又何必着急？等我一会儿先宰了你们家公子，再送你下去陪葬。萧兄，替我照顾好小九。好，小九，大圣哥，来。自打我来这姑苏城，你们林家就一而再再而三的羞辱于我，这些我都能忍。可今日你们林氏父子一心想要置我于死地，甚至连我的身边人也想要赶尽杀绝，这样我可就真忍不了了。可怕的内力，这等力道，怕是寻常四品武者也未必能及。他分明昨日还气海空空，连一丝内力波动都没得，怎会短短一日就有了如此凶悍的战力？这也太不可思议了！这家伙向来喜欢扮猪吃老虎，不奇怪。这小子的杀气怎会如此之重？难道方才他在隐藏实力？偏不收你林家，我收！给我！哇！姑娘，你该不会是喜欢上他了吧？瞎说什么呢？管好你自己。爹！小畜生，省点力气吧！你现在经脉已断，修为全废，跟个废人没什么不同了。爹！我要杀了他！我要杀了他！我要杀了他！苗疆36窟洞主何在？朱善在。自今日起，彭大圣就是我五毒教圣使。苗疆36窟弟子3000，为彭大圣一人马首是瞻。谁与彭大圣一人为敌，就是与我苗疆一脉为敌。是。青瑶，这是在我姑苏，不是在你苗疆。今天，我就算与整个五毒教为敌，今天这小子的命我也要定了。那要是加上我弄箫楼呢？这种热闹
怎少得了我蜀中唐门？还有我苍山，还有我空都，还有我襄阳，还有我全真，还有我，还有我，还有我，昆仑派。干什么？都愣着干什么？上啊！公子，老庄主性命垂危，还是快些恢复医治要紧。小子，也敢忤逆本少王！属下不敢。林端，你难道想与整个天下武林为敌吗？我。老庄主，儿啊，咱们回家。爹，等等，林老庄主，我希望你能够信守承诺，从今天起，呼啸山庄退出江湖。如果日后我发现你们父子二人还在胡作非为，我保证，林家就是下一个四海帮。彭大圣，你别欺人太甚！林敦，彭大圣已经对你很是宽容，若是我来处置你，你根本就不可能活着离开此地。林敦，你还不快滚！万一我家公子改了主意，你就死定了！大圣，终有一日，我定会将你碎尸万段！走。这凡人精，终于走了。彭兄，你藏的可够深的呀！方才你那修为，升到4品了吧？啊，真是闻所未闻呐！我师父说过，这提升修为如同绝壁求生，非有机缘不可速得。今日看来，确实如此。唉，想我从6品升到5品，花了整整5年的光景啊，算是同龄少侠当中升得最快的了啊！啊，你一个时辰都不到，彭兄有如此机缘，果真是羡慕不来呀。那你就别羡慕了。各位侠友啊，这方才呢出了点小意外，啊，不过呢，这意外呀也是件好事儿，这足以说明啊我们本次比武招亲的含金量之高。彭少侠，作为此次比武大会当之无愧的魁首，你可有什么话要说的？我想问慕容小姐一个问题。彭少侠，你这未免太过急切了呀！哎呀，待到你跟慕容小姐洞房花烛、红烛帐暖之时，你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嘛，何必急于这一时？这个问题至关重要，我必须当着大家的面才能问。彭少侠，这有些儿女情话让我等听着，倒是不打紧。但是慕容姑娘毕竟是名门闺秀，人家多少有些抹不开面子嘛。年轻人，听老道一句劝，哎，女儿家脸皮薄，哎，有些话呢留到私底下说，可比当着众人说，那可是强上1000倍100倍。说的没错，这白道长啊，那是出了名的最了解女人心。哎，两位前辈误会了，我想说的并非情话。慕容小姐之前说我于贵府有故，我想知道到底是何故，还望明示。家尊有言在先，祖父当时婚约只是一时戏言，何况凭你一个毫无门第之人，如何攀附我慕容家的门楣？慕容冰清，我本来今天就打算离开姑苏城，但是我现在
改变主意了。你明天的比武招亲，我是一定会去的，而且我会打败在场的所有人，让你当着所有人的面对我说一声：“夫君，我错了。”彭大圣，我知你是何意，你无非是想让我承认，你我曾立有婚约一事，好叫我难堪，对不对？分明是你扭扭捏捏不肯承认，我家公子只是想讨回公道罢了。好，那我便给你一个公道。没错，我的确曾当众毁弃你我之间的婚约，并扬言要将你赶出姑苏城。今日我将此事公之于众，你该满意了吧？是你背信弃义在先，说的还那么委屈。我自幼生在武林世家，逃脱不了家族联姻的宿命。彼时的你不过是一个百无一事的乡野村夫，无权无名。换作是你，你会如何选择？我会怎么选根本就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不会选择做一个贪慕虚荣的无情之人，更不会为了自己所谓的苦衷，随便践踏别人的尊严。慕容冰清，其实我们这次来姑苏城就是来退婚的，可直到你在门口想要将我们赶出城，我才临时改的主意。比武招亲是老夫的主意，没错。当年家父困顿于江湖之时，确实为青儿应下了一门亲事。慕容前辈，既然你也承认我与令千金之间有过婚约，今日的比武招亲我也获得了魁首，那么我让他当着大家的面对我喊一声夫君，这不过分吧？我说过了，只要我赢了，你就当着大家的面对我说一声夫君，我错了。彭少侠，是不是只要青儿跟你道个歉，这件事情你就可以永不再提？绝不食言。好，青儿，向他道歉。爹，听爹的话。夫君，我错了。彭少侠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入赘我慕容府？慕容前辈，你误会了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娶她的。彭大圣，你就想让我当众出丑是不是？慕容冰清，你真正想嫁的人也不是我吧？更何况，我早已心有所属。小九，我的事办完了，走吧。等等，唐大圣，你若收回刚才的话，老夫可以当什么都没有发生。你和青儿的婚约可以照旧。如果我说不呢？你当众羞辱我的女儿，你以为我会这么轻易的放你离开吗？苗疆弟子提脸。邓姑娘，多谢。只是此事是我与慕容家的恩怨，我自己来解决。小子，我承认今日之前我小看你了。不过你刚入江湖，就能杀了魔教的北邙双煞，老夫现在很看好你。我就青儿一个宝贝姑娘，
你若入赘了我慕容府，这偌大的家业，早晚都是你们的。这是多少江湖才俊求之不得的事情，你就这么轻易放弃吗？慕容前辈，我从小长在深山，生性散漫惯了，更不愿被规矩所束缚。更何况你刚才说的那些东西，对我来说不过是枷锁罢了。你说的婚约，恕难从命。你既无意娶青儿，就不该来参加比武招亲。既然你不吃敬酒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这块玉魄从何而来？这是我爹留给我的。没想到这小子竟是他的儿子。你走吧。慕容家主，请三思呀！这，白痴！你走吧，彭大圣。从此你与我慕容家恩怨两清，互不相欠。多谢前辈，晚辈告辞了。